每一天，牧师甲你做伙祈祷。今仔日是8月19。但以理书9章18节安尼讲：因为阮献阮的祈祷伫你的面前，毋是因为家己的义，就是因为你的大怜悯。三角来祈祷，互阮知，毋是家己的义，是你的大怜悯的天父。阮感谢你，主啊！阮来到你的面前，深知家己是软弱，阁无通夸口的。主啊！阮的所行所做，也是无通互你称作义的。主啊！因为伫你全然无比圣洁的宝座前，阮拢是极其污秽的罪人，需要你的救赎甲恩典。主啊，求你施落你的怜悯临到阮。主啊，求你压耳孔，听阮恳求的声。求你看顾你的子民。主啊，阮的软弱，求你扶持；阮的受伤，求你医治。主啊，阮因为有你，就要有望。主啊，因为阮献阮的祈祷伫你的面前，毋是因为家己的义，乃是因为你的大怜悯。祈祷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。阿们。耶稣听你，赐你平安。